大家晚安，今天各地依旧是稳定的好天气，不过特别提醒您，在今天晚上开始就要变天了。受到新的一波东北风增强的影响呢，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，迎风面的北部跟东北部地区云量会变多，同时会转成有短暂阵雨的天气状况，同时气温也会下滑，转成偏凉的感觉。所以特别提醒北部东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们哦，今天晚上到明天出门要记得携带雨具，也要记得加强保暖了。不过呢，还好的是哦，这波东北风很快的在礼拜五就会减弱了，所以从礼拜五开始，连续三天的228连续假期，天气状况呢大致上都还不错，大家可以放心的安排一些户外的行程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卫星云图，今天呢整体大环境的风场仍然是以偏东南风的这个风场为主，所以各地啊真的是暖乎乎的，高温都有来到28度到30度左右哦，只有在东南部地区云量稍微多一点点而已。不过呢，从今天晚上开始直到明天可以看到东北风又要增强了，所以迎风面的北部东北部地区呢会转成比较湿凉的天气，但是还好的是呢，很快礼拜五一直到礼拜六以及礼拜天的上半天天气状况回稳，但是礼拜天的下半天呢又会有一波新的封面通过跟东北风增强，所以刚好呢就是228连续假期的这三天哦，天气状况还不错，大家真的可以放心的安排一些户外的活动。那么在气温的部分呢，明天北部地区气温会稍稍的下滑转凉一点点，高温21度，低温17度左右，不过呢，还好的是礼拜五开始又会回到一个比较温暖、舒适、稳定的好天气了。那么在中南部地区，其实受到这一波这个东北风增强的影响幅度不大，各地依旧是比较温暖一点点。不过呢，在明天的高温会稍微的下滑一些，来到26度左右。整体来说，明后两天呢，算是一个相当舒适的好天气。好，再来看一下降雨的分布了。刚刚提过，明天东北风增强的情况之下，迎风面的北部跟东北部地区呢，会有一些阵雨的情况发生。所以特别提醒北部、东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们，明天外出要记得携带雨具了。那么礼拜五开始一直到礼拜六、礼拜天，各地整体来说都是好天气。东南部地区呢会有一些零星短暂阵雨哦，不过下雨的时间不会很长，雨势也不会太大。整体来说，连续假期三天都是好天气，大家务必要好好的把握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，我们下次见。您也遇过以下状况吗？
出大太阳的好天气，准备看场期待已久的演唱会。表演还没开始，雨丝却开始飘下，甚至还变成滂沱大雨。其实您可以避免这种状况发生。客制化天气预报，拥有气象预报证照的专业分析师，小至一路段、一栋房的预报范围、温度、湿度、风向、风速都不缺的资讯，提前决定雨备或是延期，减少损失。您也曾为阴晴不定的天气所困扰吗？快来找我们，办活动的最佳选择，客制化天气预报。